香港旅行社的负责人近日来到鸟取县，对当地的旅游景点进行考察。这次考察是鸟取县为了吸引更多香港游客而组织的，旅行社负责人将会参考这次的考察结果，为游客们设计全新的旅游路线。他们参观了进港市的水木茂之路，这条路上分布着各式各样的妖怪青铜像，生动形象地展现了日本妖怪文化。负责人还体验了水木茂纪念馆，并表示会将这些内容加入到旅游宣传手册中。此外，负责人还计划利用社交媒体平台宣传鸟取县的风景和文化，希望能够吸引更多游客前来观光。接下来，他们还会前往大山、鸟取沙丘等景点进行考察。怎么样，朋友们？是不是很想去看看水木茂之路呢？想了解更多日本旅游信息，就来关注我的频道吧。记得点赞关注，开启小铃铛提醒，不要错过我最新的视频哦。